中环湾仔绕道启用之后，湾仔一带塞车问题相信得以舒缓，加埋日后沙中线会展站第二期落成，令到服务式住宅汇景阁更加美足珍贵。位于港湾道一号嘅汇景阁，比邻海景万丽酒店同会展，是汇德丰嘅发展嘅单栋服务式住宅项目，楼高35层，提供一房至三房单位，单位面积平均是772尺至1872尺，顶层嘅复式单位由3700尺至到4287尺。汇景阁嘅外墙采用玻璃设计，全屋中央冷气，有旅容和洗衣服务提供，四周是顶级写字楼和5星级酒店，香港会议展览中心亦在正隔离，更加凸显高贵气派。如果要消费娱乐，高级食肆、地道小炒、小食都尽在湾仔区，喜欢运动的住客，修顿篮球和足球场就啱晒你，而且经常有名宿在度踢波。汇景阁的交通配套完善，一条天桥就可以去到港铁站，步程亦只需要几分钟。过天桥和出返洛克道，更加有红 van 和隧道巴士贯通九龙新界。如果怕塞车的话，亦都可以选择渡轮过尖沙咀，保证准时过海不停站。汇景阁属于湾仔区小学12校网，传统名校云集，例如有圣保禄学校小学部、圣若瑟小学、玫瑰岗学校小学部、玛利曼小学。而湾仔区的中学名校就好像名店一样，云集在铜锣湾，包括有黄隐书院、香港华隐书院、圣保禄学校。想知更多屋苑详情，马上联络以下分享啦。